归，决如天涯长刀在手，我如宿醉。策马笑西风，而于此生何处不胜离愁。日月挂刀尖，人心似天，一泪如针，无处停歇。海棠秋日梦，而于此生无处不是悲空。不问行路归途，乱世浮生，万事相来都在我不敌深情似海，繁华旧楼梦，命不由天，定有来生与你相拥。快点做饭，吃完了开拔。旅长，兄弟们可是跑了2天1夜没休息了，在这等吗？等那小娘们带兵来打咱们，快点点儿！他们也追了2天1宿，他们也累啊。咱吃完饭再走吧，旅长。少废话，快做饭！来，兄弟们，做饭！旅长，前面来了一伙押镖的。来我，我叫好了，来，踩我。有股硝烟的味儿，避得开吗？刚才那一群骑马的人是来聊哨的，来者不善呐。那怎么办？狭路相逢，顶上去！和师傅，是溃兵。看来要有一场恶战。我来顶头阵。你是想我老了？师傅，什么人？长官，老九是走镖的，小字号广顺镖局。走镖的，可有路引呢？既然是走镖，为什么见了官兵不回避？哼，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，这条路宽得很啊。我们可以各取其道。好，既然是各取其道，那么你们先把路让出来。好，我来为长官引将。还看什么？走啊！起镖，跟上，快，来走，上马，快点，上马！
就你这种人，我都忘了我杀了多少。周文斌，老爷子啊，差不多了，咱们就此别过啊！官为民之父母，尊卑有常，不能乱了礼数。让老九再送你一程吧。哎呀，送君千里，终有一别。就此别过，恕老九礼数不周了。好说好说。妈的，咱们这么多人，还怕他一个老头子？弟兄们，干了他！人们常说匪患猖獗，但是在乱世，上，给我活捉他！兵并匪更难对付。那一仗是我看到的师父最为惨烈的一战，也是最为辉煌的一战。那一刻，他仿佛又变成了当年那个捻军中的戴海辰，纵横来去。给我上！笨蛋！如鬼如魅，如风如电，刀刀不见血，挡者如落叶。那种气吞万里之势，犹如大河奔流，长风破浪。他一生的武学修为，都在这一战中尽数展现。那一刻，我觉得师父是神。都给我上！
都给我上！抓活的，快点儿！痛快，痛快，痛快呀！痛快，痛快呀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师傅！这趟镖带上你的徒弟，咱们祖孙3代一起走。哈哈哈哈哈！强中自有强中人，练武之人哪有永远不败的？有些事情可以让，但在大事面前要当仁不让。从祖师爷的牌位下取出来，挂黑带。这黑带呢，我也把它带过来了，把它给烧了。师傅！弟兄们，有话好说。
弟兄们，有话好说。你，这一天，我等了3年了，我爹的仇该报了。兄弟，要不是我给你介绍这趟票，老爷也许他就不会。这是走镖的命。老爷子英雄一世，他这么一走，就像这镖门撤了顶梁柱一样。节哀顺变。诸位请后面歇歇。坐吧。来宾吊唁。老兄弟，昔日袍泽下启尊来看你来了，真是想念我们当初在捻军的时候啊。那个时候，你不服我，我也不服你，多年轻啊！当年的捻军3杰，现在就只剩下我一个人了。好兄弟，你走好，用不了多久，我就会过来陪你。戴大哥，他胸怀磊落，侠肝义胆，为我武界的楷模。你们后生晚辈，莫要夺了他的威名啊！来宾吊唁。
鄙人是受洪宪皇帝委派，来吊唁戴老爷子的。这是皇帝陛下亲自为老爷子提的匾。师傅要把太谷镖局并到北京来，这事我怎么不知道？师傅确实是那么交代的。那师傅立这份遗嘱的时候，边上有没有其他人呢？西平，这事事关重大，我得问清楚。你怀疑我改了师傅的遗嘱？不是，我是觉得，或许就没有这份遗嘱。你，师哥，你别生气。我是太谷镖局的总镖头，是他的姑爷，他怎么会把这个位置让给一个外人？李启明，你口口声声说你是太谷镖局的总镖头，可你做了些什么？要不是你早黑镖，师傅就不会来京城。师傅不来京城，他就不会死。师傅不是走镖跟我死的。我怎么了？我得管着110来号人的吃喝拉撒。你在北京还有生意做，可在山西呢，兵荒马乱，别说做生意，连活着都难。别管我走的黑镖白镖，我是为了镖局，我没有为我自己谋半点私利，这大家都知道。想让我信这个遗嘱，好。拿出证据来！这个话，爹是说过。你跟西平说，他肯定不会相信。不管他怎么说，你一定要坚持。答应我。师傅，我答应你。西平变了，是我的错。你一定要帮我，让他回头。在太谷的时候，我把爹的意思告诉过你。西平，爹让太谷镖局并到北京来，是为了保住镖门。难道只有他才能保住镖门吗？师傅还说过，你在他面前向祖师爷发过誓。也许1年，也许2年，刘安顺有了转机，再把大镖头的位子让给他。委屈你了吧？师傅，打从您收我为徒那天起，西平就清楚，这辈子顺哥就是头把手，西平就是二把手。这拉车套圆也要讲究个头马和二马。有了搭配，车才能拉得起来，人才能做成事。在祖师爷面前上炷香，
发个毒誓吧。祖师爷在上，后世弟子李希平，遵行镖门规矩，未有懈怠损害，自觉清白。现郑重启示，日后当将大镖头之位让给师哥刘安顺，若有贪位不让，必遭五雷轰顶，百毒侵身之害，受天罚、地责、人害、挫骨扬灰，神形俱灭。东家，我爹他走得太突然，西平一时心里乱，说了荤话，您别见怪。哎，怎么会呢？我心里明白呀。我爹的遗嘱说得明明白白，所以太谷镖局的事儿还要劳烦少东家帮我师哥处理一下。柔柔，镖局的事情我不太方便插手，不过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按照老爷子的意愿去办啊。这到了啊，老爷子也没要我送他的汽车，这不是让我难堪吗？少东家，您知道我爹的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心里头明白，老爷子活得光明磊落，不受人恩情，真是活得明白。你放心吧，汽车我会卖掉，折成的钱换成咱们镖局的股份。我能为老爷子做的也只有这些了。大镖头，东家，按照我爹的意思，
我现在可不是什么大镖头了。那照你这么说，你叫我东家，我也受不起了。我要关闭票号。关票号？这个事儿啊，我跟老爷子说过，我想，他也是因为这样，才要把镖局给关了。西平，你错怪刘安顺了。西平，咱们这太谷的镖局啊，其实是因为票号而生的。当年我爹和老爷子为了打通这恰克图的商道，才开的镖局。那个时候可真是意气风发呀！啊！唉，可谁想到啊，到了咱们这代，连个祖业都保不住。真是辱没了先人呐！启平，在镖局结束之前呢，我还有个事儿要你去做。什么事？我要你从太谷押10万大洋到北京。这票号都给关了，还押什么银子？买机器。机器？是时候该变变了。便便了。师父这辈子就做对了2件事，一是投捻军，杀官兵。捻军败了，那是时势使然，虽败犹荣。2呢，就是收你做了我的徒弟。你性格刚硬，不合时宜，但是师父啊，要的就是你这个不合时宜。我明白，师父。人们都说时势造英雄，
时势是风，英雄是石头。唉，人呐，不能做随风摇摆的草。我明白，规矩不能丢，守住规矩，就是守住咱镖门的魂。镖门没有了，但是人的魂不能丢。魂不能丢啊！这几天，你受累了，你更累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直到今天，都感觉师父还没有离开我。你知道吗？我爹他走的早，在我的心中，我师父就像我爹一样，他教我练拳，带我走镖，只要有他在身边，就仿佛没有过不去的沟坎儿。直到那一天，
我看他倒下了。我觉得天都要塌下来了。我明白，就像那天，我看到我爹倒下一样。都说我不好，那个时候我没能体会你的感受。凡事都会过去的，就像我一样。现在不是什么事情都没有了吗？啊。